你看有点白，有点馋。乖乖，你咋看到的啦？哎，我就出来看到饭口了。哎，狗是就这去瘦的啊！嘿，这是哪个杂种？狗是把狗整的造的成这个样子。哎，那皮包骨了啦！趴儿到这个外头。哎，我不抱到你屋头。好，你看瘦的啊，瘦的皮包骨了。这是哪个啊？这是一个狗是杂种，坏的很了。你看，哎呀，脚烂完了，你看，哎，2个脚都是烂的。哎呦，这个狗是啥子病？你看。这个都成了这个颜色了，哎呦，是得的啥子病了样了？来，主人出来。这个恼火这个样照的，你看嘛。他问你4个脚脚，咋个4个脚脚都是这个样子的呀？这个你说。你没跟着他？那做个检测嘛。血管都表完了，你在哪儿都不能看了。血管都看不到，现在都饿了好久，这狗日的，一个酸奶耳朵那儿连壳和牙就全填进去了，连那个皮那个汁。对，你看嘛，人家娜姐姐给你输的血，看嘛，人家娜姐姐又给你输那么多血，你看，你看我们娜姐无偿的献血，娜姐嘎，哎呀，我们娜姐好乖哦，娜姐最乖了哈，娜姐。哎呀，你要听话哟，你要争气哟，你那4个脚脚，它4个脚脚都。肉脏脏都着了，你就脏脏，你看，光肉这个指甲都落了，你看，这个指甲都落成这个样子了，指甲这哈儿这个当中这哈儿骨头，你看都烂完了，你看，晓得咋个的？这每个脚丫子都是这样子，它把里头的肉全部烂完了，没得肉了，你看嘛，看嘛，4个脚上全是这样子。